当当当当，螺蛳粉的汤，哎，泡鸡蛋呀，姐妹们，坚决不能浪费一滴糖。Hello， 姐妹们，又是我呀，煎了7个小鸡蛋。最近鸡蛋涨价了，就不要吃太多了。嗯，反正这螺蛳粉还是跟煎蛋搭配。这也太搭配了，姐妹们，太搭配了，我了个老天爷，拜拜。